星星和你玩。明星梦是从国小时候开始的吧，我自己就偷偷拿那个麦克风就自己当主持人，我们要欢迎最漂亮最美丽的孙淑媚小姐为我们献唱一首歌，然后自己就出来，然后自己拍手，谢谢大家。我只想要让我轰动一时这样，然后艺人很光鲜亮丽，然后艺人很可以赚很多钱，其实没有，我自己蛮固执的，然后我会不希望让我的家人知道我很难过，对。其实我觉得我很累，而且我就觉得我自己蛮辛苦的，对不起，我想回家。我明星梦是从国小时候开始的吧，其实我从小我就很喜欢唱歌，然后从我幼稚园的时候，在幼稚园里面常就是会跟小朋友啊一起玩一起闹啊，那有时候常会就是扰乱同学，就唱歌给同学听，然后老师每次都会骂我，那时候老师跟妈妈讲说我有唱歌的天分这样，因为那时候我家有一个那种家庭式的 KTV， 那我常常会我家人不在的时候啊，我自己就偷偷拿那个麦克风就自己当主持人，我们来欢迎最漂亮最美丽的孙淑媚小姐为我们献唱一首歌，然后自己就出来，然后自己拍手，谢谢大家。那因为我们家有贴那个镜子，贴蛮多镜子的，所以我就会面对着镜子，然后这样唱歌，我觉得很好笑。然后有时候睡觉的时候啊，会梦到自己当歌星的样子。我相信这时候淑媚的心情一定很开心。紫关乡的乡民呢，都以淑媚为荣。这个高雄县的朋友也一定非常的开心。对呀、啊，真正有人来下金牌啊哈。我觉得我的明星梦有达成了。那我觉得很有成就感。你对我的心跳跳，我爱你的心跳跳，不能让你去量爱的路途。当我没有当歌手的那个时候，我会觉得歌手很了不起，歌手会赚很多钱，歌手光鲜亮丽的一面很好。可是当现在我当了歌手之后，我会觉得比较辛苦，而且已经成为自己的工作那种感觉，会觉得压力比较大。那像现在时下的年轻人会很想要当歌手，可能也是跟我一样。那我觉得当歌手要有梦想，可是不要太刻意去强求。呀，开心啊。我自己的歌迷，我会觉得很开心，因为他们其实跟我好像朋友一样，就是好像你在台上嘛，然后就很多人在下面，那种听得如痴如醉那种感觉，然后我听完之后会拍手，然后那种感觉就是很好，因为我觉得每一个歌手他一站上台上唱歌的时候，一定是需要很多歌迷朋友支持他，然后还有一些工作人员。所以我觉得一个歌手他其实是只是一个要点而已，其实还有很多东西配合这个东西他才会慢慢这样起来。所以我觉得蛮辛苦的，因为我是南部人，然后常常其实我有时候我会想家，可是我不想回去，因为我觉得因为我不希望让他们看到我难过或不高兴的样子。
我就会关在家里面，然后就是躲在被子里面偷哭。走吧，我们去上电台吧。哎，真是累，每天都这样赶来赶去的。现在的艺人可能什么都要会，要才艺啊、文件啊什么，因为人家喜欢看这种比较不一样的东西。所以自己要多多充实自己，不管是歌唱方面，然后才艺方面啦，还有自己的心态，还有学问，我觉得都是要充实自己。所以我觉得现在的艺人非常难当。OK， 欢迎再度回到 TMB7 九二点一台湾全民广播电台。嗨，继续收听我们每天早上七点钟的欢乐频道。收听欢乐频道，欢乐天天来报。是的，我是好朋友小蔡。嗨，我是猫哥。今天很高兴到我们的蔡阳俱乐部里面邀请了一个特别来宾到我们节目当中。哎呀，越来越美丽的女人，是的，那就是我们的孙淑妹。孙大哥好，还有猫哥好，然后还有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孙淑妹。哇，好不容易碰到我们。我们现在在电台的外面。对啊，接下来到哪里？我眼睛会痛。淑妹，淑妹，我们不下去。妹子，你来，你来，你赶快来，来啦！你还要跑？快点！我其实很单纯，那我希望我在工作的时候是大人，可是我在私底下的时候，我希望别人把我当小孩子。我跟你说，不要下去，不要下去，我怎么又跑掉？要去上电视，什么无敌双响炮，然后是玩游戏，掷骰子玩游戏。你看啊，像我这样子好忙哦，待会呢直接到那边就要开始录影了，所以我就买一个便当在车上吃，不能拿下去是因为很难看。然后可能我当歌手会有很多人羡慕啊，什么啊，每一次拍那种很好吃的东西都会吃很好东西。其实有时候拍东西啊，不会。是不会吃的，就看看，然后你再就收回去那种的。然后我觉得，一般的人对明星抱持的态度都是，你也是正常人，对，你只是被包装而已。啊，多多少少会比较被注意，就是可能你的生活人家比较好奇，有一些八卦让人家茶余饭后，所以隐私可能会受一点干扰。那其他的，我想不会有太大，因为他们身材好，所以他们敢秀。我觉得。就算你自己不会唱歌，你也可以好好努力，然后自己能够，让自己在，演艺事业上有一席之地，我觉得也没什么啊。那就去玩游戏，听说有水球呢，所以会紧张。不怕。有装水的还好，我比较怕那气球蹦的声音。我现在去露营。有很多艺人他会很极力表现自己，然后牺牲自己，像泼水啊、做气球啊，现在很多节目都是这样子。可是还是有艺人上啊，因为这个节目就是有这个游戏，人家喜欢看，那艺人就是要去牺牲自己。那其实我觉得有一些人他们可能会觉得艺人很光鲜亮丽，然后艺人很可以赚很多钱，其实
朋友，通告费1350。对，那上两个通告，如果一个通告它是很辛苦，全部都要录的话，录好几段，等好几个小时，还是1350。所以我觉得，当歌手并不是大家想象的，哎呦，几个月好几百万这样子赚进来是没有。我那时候也是希望我妈妈不要哭的，其实我心里面还是蛮难过的。我想回家。刚刚在中视录影，然后现在录完了，已经要赶到三里去录一个《风中奇缘》。《风中奇缘》是录一个做菜的东西。然后这个菜是我新发明的，叫鲔鱼通心面。待会儿你知道。我们到了，现在我们要赶时间。快来不及了。熊哥，这边。其实我觉得，尤其是学生歌手特别辛苦，因为工作上的关系比较忙，那和同学距离也会比较疏离。那我觉得可能有一些朋友，他们跟我一样年纪，他们可以享受到他们在家里面和家人在一起，然后没有压力，对，那种感觉。然后我也很感谢我妈妈还有我爸爸，其实他们真的很疼我，虽然有时候他们也会这样觉得啊，他们觉得小孩子然后喜欢玩啊，然后都不想妈妈的这样子。那其实我到最近我才有常常打电话回家，因为这样之前我不太敢打电话回家，因为我怕我说多错多，因为我不希望让他们看到我难过或高兴的样子，那他们会想我是不是受委屈还怎么样，然后就会到处问啊，然后有时候会得罪到人，所以我觉得这一点是很不好的，会影响到别人，也会影响到我自己。然后我自己通常回到家的时候，我压抑我自己的情绪，然后尽量不要很难过，我尽量不要，因为我常遇到不愉快的事情，我就会生气，所以我会把我自己关在房间里面。我自己常会在家里面啊，像我有时候受不了的时候，我就会关在家里面，然后就是躲在被子里面偷哭。我有时候还会很难控制我自己的情绪，可是我会压抑我自己。像我很伤心的时候，对不起。那时候也是希望我妈妈不要哭的，因为我觉得我们应该都是很坚强的，可是我妈可能是一下子控制不了她的情绪，然后那时候我就安抚她，叫她不要哭，其实我心里面还是很难过的。我想回家。那些白板上的字啊，都是我的通告哦，好多哦。现在是晚上的10点，然
然后我现在要去赶一个录影，我现在好累哦，好想睡觉。今天很早很早拍一个电台。戏剧有想过，可是我想过最重要的一点是我不太会背词，我怕会忘词，所以我还蛮紧张的。那在这一支 MTV 里面，其实我觉得自己已经进步很多了，因为自己敢尝试去演戏。因为在学校里面不是演路人甲、路人乙，要不然就演素人，蛮可怜的。但是这次 MTV 里面有演这样的剧情，其实对我来讲是一个蛮大的挑战，然后我也觉得蛮开心的。叫做夜夜心疼，因为他是画一个女孩子在夜晚的时候流眼泪，然后心碎。然后另外一只手呢，是我喜欢的花郁金香，白色的哦，可爱吧？可能在别人来讲，其实我是一个造型上看起来成熟，连歌曲还有想法都是很成熟 的女孩子。那我自己其实很想要恢复到我自己原本学生的年纪，然后学生的想法，学生的那种整个感觉。我有很多时候我会不想当歌手，如果是这个年纪当歌手的话，我会不想要当歌手。很多时候我会不想当歌手，如果是这个年纪当歌手的话，我会不想要当歌手。一个同学他跟我讲过，他说竹妹，我没有办法把你当成正常的好朋友。然后讲为什么，然后他说因为你是艺人。然后我就把这一句话记下来了，然后我心里面反复在想，其实我已经做了很多事情了。我在工作的时候，我自己知道我一定像个艺人，可是我在私底下，我在上课的时候，我也相信我绝对绝对是一个正常的学生。如果再让我重新选一次的话，我会等我年纪大一点点，可能没有念书，然后自己的心智方面、想法方面都完全比较有自己的想法，我可能会开始慢慢进行我的事业，然后就会慢慢一步一步的踏入我自己想要的演艺圈。可能我一路上的心路历程会觉得蛮辛苦的，可是我觉得都会过去。当歌手也有当歌手的好处，看到那些歌迷啊在那边拍手唱我的歌的时候，其实那种感觉很好，而且我觉得好像跟歌迷有一种互动的感觉。那我做的东西歌迷赞同，歌迷受到歌迷的肯定，其实我其实是很感谢也很开心的。亲像做。